1月9日，邓超深夜在微博发布一组生日祝福视频，并配文王祖蓝生日快乐。视频中除了邓超，在场的还有郑恺、任重、朱桢和黄晓明 Angelababy 夫妇。更令人惊喜的是，鹿晗也带着女友关晓彤一起参加了这次好友聚会。视频里关晓彤也一直乖巧地站在鹿晗身边，眼神紧紧追随着男友，面色红润，画面高甜。网友也纷纷送上了对王祖蓝的生日祝福：生日快乐，长腿欧巴有心了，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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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